各位小朋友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先恭喜所有股东以及总经理董事长，还有所有伙伴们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！让我先从听到鼓励今日学掌声好吗？因为这个掌声是要送给各位在座的自己，掌声鼓励。在今天是非常欢迎的日子，是我们的小任七月，我是今天的主持人。在这边先祝福大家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。所有伙伴，所有
也象征的是顺利，圆圆满满。好，那我们一同来到舞台的中间，我们可以看到的各位的象形的星星，在新的一年绝对能够越来越好，越来越旺。我们先往中间，知道吗？往左手边的那个，那我们确认一下，是不是每一位都有背着我们的酒杯国旗？以及这一场的择友伙伴们，现在我们一起高举你的酒杯，待会我们会一起倒数3、2、1的时候，请帮我大声喊干杯，准备喽，三。